我警告你，要想救你母亲的命，就别招惹我男人。 你运气可真好，梁队长，里面躺的那位就比较倒霉了。 我警告你，要想救你母亲的命，就别招惹我男人。<laughs> <laughs> 什么？没事吧？ 你清醒点吧，他就是故意在刺激你，就是想要看见你失控的样子。你把他打死了，对他来说就是解脱。为了那样的人犯罪，你值得吗？我先回科室了。 杨慕泽，如果难受的话，就哭一哭吧。死到底是什么感觉？ 冷吧，还是很冷。是地上的人一个一个送，天上的人一个一个的接，是我们每个人都要面对的问题，总是要面对的。只是我们注定要比其他人面对的更多、更深。